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许君乔，身高187公分，体重73公斤。我的专长是工业设计和打篮球，兴趣有健身、冲浪、看电影和旅游。然后第一名的时候，当下宣布是我的时候，就有呆住大概2秒吧。后来站在台上就觉得很开心，觉得还蛮意外的这样子。未来呢，希望就是可以成为名模，甚至有戏剧方面的演出的机会。